董斌，我从来没有听说过啊。他是我爸什么人啊？你也不知道？嗯，是啊。不过我可以回去问问我姐姐，我姐她一定知道的。我姐可是我爸的宝贝，我爸有什么话都会跟她说的。你姐姐应该很疼你吧？对啊，我记得小时候过生日的时候，我姐姐她总是像妈妈一样，给我做鸡蛋面吃，买蛋糕吃，我特别特别的开心。哎呀，如果我以后能挣很多很多的钱给她花的话，她一定会很开心的。女人嘛，给她钱享受，她会很快乐的。不像你们钟家这么有钱，想花都花不完。你们又没什么烦恼，对不对？也真是难为她了。你姐姐多大了？二十五啊。二十五？啊，也是二十五。还有谁二十五啊？凯月不才二十岁吗？我是说，我也是二十五岁的时候就嫁人了。哦，你是怕我姐嫁不出去啊？嘿，你放心，不会了。追我姐的人可多了，像凯强哥啊，伟康，还有我姐公司那个老板，也对我姐有意思。他呀，总叫我姐加班，一加班就加到夜里。哎呀，我这个人呢，最简单了，没什么秘密。我现在把我姐的秘密也告诉你了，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再等一下，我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。你们是不是都一直待在上海？有没有去过南边，比如广州什么的？从我记事起就一直在上海啊，哪儿都没去过。不像你们有钱人，哪儿都可以去，国外也都走遍了。好了，没什么事，我回去干活了。绝对不可能，我别胡思乱想了。董斌，住址和工作的地方都在信封里，我跟他们交代过了，他们会关照你的。不过出去以后一切还得靠自己啊，凡事不要逃避，拿出勇气面对现实，自由来之不易，你要好好珍惜啊。啊，出去以后不要回头，我就不说再见了。董斌，恭喜你出狱了。你去找钟太太就是要求证前阵跟你说的话是吗？是，钟太太已经向我证实了，她不认识我爸爸和董斌。不过，我有个感觉，我总觉得我爸爸好像有什么秘密，他是为了隐藏一件跟我有关的事情才会被杀的。你的这种推断有根据吗？我记得小时候，我有一次掉进河里面，我爸为了救我，差点送命了。我爸平时很老实的，这一次他绝对是为了保护我才干这种傻事。我一生下来就是不祥的人，只会带给我身边的人磨难和不幸。雨晴，你不该这么说，不要突然一下子失去自己的自信。不是突然，所以我一定要查出我爸杀人的动机。我知道你想弄清楚所有的问题，可是自己又弄不清楚，于是你把所有的罪过全揽到自己身上。我不想再带给身边的人不幸了。伟康，你不要再介入这件事情了。我看得出来钟家人对你很好，特别是钟先生，还有那个凯月小姐。千万不要把我和钟凯月扯在一起。对钟先生，我是他的保镖，我会做好我的工作。至于钟凯月，我也玩不转那种感情游戏。
那你的意思是，我跟钟家大少爷在玩感情游戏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只是说，看到你和钟凯强在一起，你的神情既轻松又愉快。是，我承认，我跟凯强在一起是很轻松，而且一点都不拘束。他让我没有任何压力，我也不需要去逃避。可是跟你在一起却完全不同。和我在一起，心里边总是扭着疙瘩。问你个问题，是不是喜欢钟凯强？我不想回答这个问题。你应该很清楚，我现在最希望的是云云能够实现她的愿望，能跟凯强在一起。你这个人真是太善良了，总是一心一意的替别人着想。你别再分析我了。对了，你找我来不是说有消息要告诉我吗？董斌出狱了。是吗？我前段日子还打电话去问过呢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去找他？我就要和钟先生去南京办事了，答应我不要一个人去找他好吗？为什么？你不是说我们所有的线索都在董斌身上吗？我们如果早点找到他的话，就可以早点揭开谜底了。一个刚刚出狱的犯人，我是担心你去找他，他会伤害你。那好吧，我等你回来。你什么时候从南京回来？如果我短期回不来的话，放弃找董斌好吗？放弃？你告诉我实话，不是我这次去找董斌有什么危险，而是你这次去南京会有危险，是不是？我去南京有什么危险？要不这样，如果你非要去的话，找冯明辉陪你去。你不是说我爸跟董斌有特殊的关系吗？既然这样的话，我相信他不会伤害我。并不是他会不会伤害你，而是本身这件事情的真相就有危险。我爸爸还有你爸爸都是要为了弄清事情的真相而送了命，现在那个开侦探社的前阵也在拼了命的要找到真相。可是如果我们现在放弃的话，那就什么真相都查不到了。至少我相信一点，你爸爸并不是因为有仇恨才杀了我爸爸。也许有一天我妈妈也会和我一样原谅你爸爸。谢谢你，伟康。不过我一定要查出我爸爸杀人的动机，为了我爸爸的清白，也为了你对我们家的宽恕。你刚才不是问我去南京有什么危险的事儿吗？如果你做出什么让我担心的事情，就是对我最大的危险。伟康，你们这次去南京到底是干什么？什么时候回来？你刚才说跟朱凯强在一起轻松不拘束，那就好好和他在一起，忘掉那些不愉快的事情。你不要回避我的问题，到底什么时候回来？即使不回来了，有钟凯强在你身边我也很放心。伟康，有没有那个叫前任的地址？有，他在夜总会留了张名片。想要钱吗？我就让你尝尝为钱送命的滋味。你放手，我都不
脖子快被你弄断了。说，到底在查什么？没有什么。叔叔，你放手，你放手，我才能说话。休想发火！你要是敢骗我，我今天晚上就掐死你。听明白了？你看，我知道何有顺跟董斌的关系。接着说。何有顺跟董斌是好朋友。当年何有顺跟人家做生意，结果被人家给害了，搞得倾家荡产。董斌呢，为了帮他跟人家理论，结果把人家给杀了。董斌为了何有顺才杀了人是吧？对，没错。可见得他们两个的交情绝对是甚密啊。何有顺一定会把董斌在坐牢的时候托付给他的事情给办妥，这个我敢肯定。董斌托付给何有顺的事情，就是杀我爸爸灭口是吧？这我不太清楚，我还在查呢。哦，不过，董斌现在已经出狱了。我一有什么风吹草动，我一定告诉你，真的，真的。我凭什么信你？我侦探社就在这儿啊，你可以随时来找我啊，是吧？我还要知道，董斌为什么让何有顺杀我爸爸的缘由。信你这次。大老板对这件事很关心，找到那个侦探社了吗？找到了，找到了，人也见到了。您不是吩咐我先不要和那个姓钱的接触吗？是啊，现在还不到时候啊。不过那个姓钱的还真的在调查钟家，钟迪那个保镖也去找他了，他们俩还打了起来。不过他们俩吵些什么，我就听不清楚了。等我们想知道的时候，那姓钱的什么都会告诉我们的。嘿嘿。今天这么有空，你是来陪我健身呢，还是要找个理由跟我打一架呢？我来谢谢你。谢我？谢我什么呀？谢谢你那次在你们家的舞会上没有对我妹妹说出实情。这有什么好谢的？我知道你同情我妹妹，所以才不忍心告诉她事情真相。你放心，我会找个机会和我妹妹讲清楚，不会让我妹妹对你的感情越陷越深。伟康，你这么做合情合理，你只是作为哥哥在保护自己的妹妹，而我对云云跟你一样，我也是把云云当成亲妹妹对待。谢谢。另外，我还有一件事情求你。求我？哎呀，我就说嘛，你是绝对不会专程来找我表示感谢和道歉的。求我什么事？说吧。当我和你叔叔去南京之后，我求你留在上海。这办不到，我一定要和我叔叔去南京。我们两个人必须得有一个人留下来，照顾好他。他？你这个他指的是云云还是雨晴啊？雨晴也好，我妹妹也好，他们总会需要有人照顾的时候。那为什么是我而不是你呢？我知道云云对你的感情
还有雨晴，他也亲口向我承认他喜欢你，只有你能够给他倾诉快乐。你跟我分析雨晴的感受了，我亲眼看到过你们两个人亲密地拥抱在一起。我不管你看到什么，我和雨晴只是同病相怜。我明白了，我知道你为什么要把雨晴托付给我，并不是因为她需要我照顾，而是因为你想把我困在上海，不让我跟叔叔到南京去，对吗？你要跟钟先生到南京去，目的无非有两个：第一，你想看看他究竟去干什么；第二，你担心他的安全。嗯，说的没错。那我告诉你，凭我这些日子对你叔叔的了解，钟先生干任何事情都是为了你们钟家整个家族，所以你根本不必去探究他干的什么事情。总会有那么一天，他会把一切都告诉你。至于你叔叔的安全问题，你应该承认，当然是我比你更有条件保护你叔叔，对吧？这我只好承认了。我用我的性命担保，只要我在，没人能够伤害到你叔叔。假如说钟先生遇到什么危险的话，我会挡在他前面。伟康，看来应该是我跟你道谢了。谢谢，谢谢你刚才的那些话。谁知道无情无价，能够付出不怕。你也要保证照顾好我妹妹。对云云，我只是希望我走之后，你能代替我这个做哥哥的，把她当妹妹一样看待。我知道这几天你不断在做工作，想说服她谅解雨晴。他们两个都是那么的真诚和善良，伟康，我想他们一定会成为好朋友。住在了我的梦，从未失去，不曾让我拥有。我爱你，爱你，却难以开口，只好偷偷地走在你身旁。姐，姐，你怎么戴这么华丽的耳环？你还抹香水了，哼！我知道了，你是想用香水盖住喝酒的味道，不留下证据，对不对？这么晚了，你还要出去啊？晚？你也知道现在晚了，你不每天都是这么晚才回来的吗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早上还要学服装设计，我跟公司，商量调整时间的。调整时间？我看你就是想留下来陪老板，对不对？哎，宇豪，你说的什么话呀？我说你不正经，所以每次到公司，老板都不会看得起你，把你当花瓶，还让你陪酒。我早就闻到你每天回来的酒味了。我现在不想跟你争辩，早晚有一天你会了解的。现在回家吧，你还要补习呢。你少管我！我是不想管你啊，但是我不能对不起死去的爸爸，你知道吗？你还敢提爸爸？爸爸如果还活着，看你自甘堕落，早就被你给气死了。你打呀，你打呀，你就会打我。你为什么不敢告诉我你在哪儿上班？你每天晚上浑身酒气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你不敢说，你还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就是贪慕虚荣，甘愿做别人的小老婆。何宇豪，你怎么跟你姐姐说话的？云云，你怎么会来的？你不能再隐瞒下去了，你要再不讲实话，他永远都不知道你对他的一份苦心。
我所有的苦心并不是要他知道以后感激我报答我，不是为了死去的爸爸，而是怕于豪知道我的工作以后会轻视我，所以我才不敢说出来。云云，你能够来找我真是太好了，你终于肯原谅我了。谈不上什么原谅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我妈妈天天唠叨着说要见你，我再也找不出什么理由可以搪塞她。你明天早上十点钟到我家里面去，到时候我会躲出去的。云云，哎，云云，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琴弦？那一段被遗忘的时光，渐渐地回渗出我心坎。妈，嗯，我这杯酒敬你。哎，嗯，少喝点，明儿一早还要去南京呢，小心醉了。没事儿，你不相信我的酒量，就像你不相信我的工作能力一样。妈，我知道我没有像大哥那样让你满意过。你怎么这么说话呀？嗯，阿迪，你真的喝多了。没事儿，钟家有你在，我喝多了有什么关系啊？星河，我这杯敬你。星河啊，你在我们钟家，对不住你啊，受苦，受委屈，辛苦你了。爸爸。我从来没有见过你喝酒像今天这么兴奋的。有吗？那当然了，说不定叔叔啊一到南京就有一大笔生意要谈，兴奋。开枪。其实我每次去南京之前啊，我都想把雅福公司交给你，不是我不愿意，我是怕你担不起。嗯，以后啊好好帮助你婶婶，雅福的将来就全靠你了。阿迪，将来啊你要好好带着凯越，就像当年你爸爸带着我一样。啊，爸爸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像交代后事一样的？凯越，胡说什么你。阿迪，妈来，妈也说一句，不要怪妈经常挑剔你，因为你是妈唯一的一个儿子了，所以妈对你的期望特别高，不要怪妈好吗？妈，我知道我不会怨你的，我只希望妈你的身体啊健健康康的，平平安安的。谢谢谢谢。妈，我今天是有点喝多了，我进去休息了。哎，奶奶，去吧，去吧，我陪叔叔上楼吧。我也去。奇怪，阿迪今天的情绪特别反常。明天去南京，该不会有事儿吧？云云啊。妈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你不是也没睡吗？我把这活做完了就去睡。哎，云云啊，自从你爸爸走了之后啊，就苦了你跟你哥哥了，这书也没法念了，还得干活养家。妈，看你说的，我就是喜欢做这些缝缝补补的，我也挣不了几个钱，哥哥才辛苦呢，还老往外地跑。云云啊，
我刚才给你哥哥打扫房间的时候啊，在他的书桌上看见了这个，上面有你的名字。这是哥的字，打开看看，他到底说什么呢？是两本存折。哦，这是哥在银行帮我们开的户头。哎呀，你哥哥给我们开户头干什么呀？我们要是没有什么钱，可以去问他拿吗？啊，是不是他这次出去要很久啊？怎么这么多钱啊？还有一封信，快点看那信吧。信上说什么？没什么，哥就是让我好好照顾你，他关照你每天要按时吃药。啊，他有没有说，因为这次要出去很久，所以才给我们留钱的？妈妈猜对了，哥哥就是怕他不在的时候，我们急需要用钱。哦，那他有没有说他什么时候回来呢？他没说呢。哦，妈，我去开门。啊。剑飞，你来了，进来坐。好啊。啊，剑飞来了。啊，伯母，坐吧，坐吧。好。伯母，这么晚了打扰你们，真不好意思。没关系。我知道云云呢，从小就爱吃李子，所以我今天给她带了一点。啊，对对对，云云啊是喜欢吃李子，有一次啊把肚子都给吃坏了。都这么晚了，你还专门来送一趟？啊，没想到今天公司业务谈到那么晚。我又怕李子放到明天不新鲜了，所以今天呢就给你们带过来了。啊，那我拿去洗一洗吧，你们聊啊。啊。云云，信是我封好的，希望不要给妈妈看到，因为我要你从此担负起我的责任，好好支配我给你和妈妈留下的钱，给妈妈最好的照顾。云云，哥哥觉得经过家里的惨变，你长大了。我希望你能够更加坚强。假如哥哥回不来，你就当没我这个哥哥。这样你就会独立依靠自己。哥哥希望你将信里的一张支票交给雨晴。还有就是，哥哥恳切地希望你能够理解雨晴。把她当作自己的姐姐，相互帮助，这样哥哥就再没有什么牵挂了。不管哥哥在外面遇到什么，对家里也就放心了。看这信的意思，好像哥哥这次去南京会遇到什么危险似的，我真的好害怕呀。云云，你别害怕，你哥是当保镖的，随时都会遇到一些不安全的事情。哎，你上次不是说你哥那时去南京也是这样的吗？结果不是平安回来了吗？可是他从来都没有像这次信里说的跟我交代家事啊。钟先生去南京是做生意的，怎么会遇到危险的事情呢？但是我看了这封信以后倒是有点不理解，你哥为什么要对何家的人大度，给他们钱，而且还要让你认何雨晴做姐姐？给他钱是因为要还何雨晴大夫的医药费。要说这何雨晴，人确实不错的。哎，我弄不明白，我有时候真怀疑你哥的脑子。你说他怎么可以认凶手的女儿为亲人呢？简直就忘了家仇嘛！哎，韦伯伯要是地下有灵的话，一定不会放过他。剑飞，我不许你这样说我哥。我哥这样宽容大度，这说明了他是个真正的男人。云云，他的这种行为简直就是……我好了，剑飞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不想听你责怪我哥哥。剑飞，你从小就是个最有宽容心的人，所以我跟你是最好的朋友。我不希望你长大了反而变成一个心胸狭隘的人。钟先生，这是我刚从信箱里发现的，是不是谭老板的来信呢？
老板信上说，他已和张焕的代表金先生约好了，三天后我们和张焕见面。谭老板真是有办法呀！这回这个张焕终于不得不露面了，我们赢了。别想得那么简单，张焕不会轻易认输，要提防他耍阴谋。不过，这回我是下决心了，拿不回拜明帖子，我是不会离开南京的。钟先生和张焕约在什么地方见面？谭老板信上说，我们订的是金陵饭店，他们不同意，结果由谭老板做主，定在龙虎山下的观音寺。观音寺这个地方我知道，地形比较隐秘，有一面是面湖环山的，如果在那个地方埋伏人手，不容易被发现。不过请钟先生放心，有我在您身边，您会安全。我估计这次去南京会有一场恶战，因为这是我们第一次主动对江北帮出击，而张焕迫于谭老板的势力又不能不让一步。我能料到他心里一定憋着火，所以我们要做最坏的打算。您这次去见面，谭老板会去吗？我来南京的时候他就说过，这种事他不方便出面，都是通过中间关系和江北帮打交道的。伟康，这黑白两道的规矩你需要再熟悉熟悉。这三天你们好好休息，养精蓄锐，准备打一仗。钟先生，我还是想去趟观音寺看一看。好，我陪你去。妈。哎，建飞，来吃早餐吧。少爷。哎，昨天回来的很晚吧？是啊，昨天晚上我去云云家了。云云的哥哥已经陪钟先生去南京了吧？哟，妈，这消息够灵通的呀！我是听干妈说的，她说这次阿迪走的时候喝了点酒，说话有点怪怪的，弄得他老人家心神不宁的，让我多过去陪陪他。这伟康也是的，走的时候留下一封信，搞得跟生离死别似的。不就是去南京做生意吗？大不了谈不成，回来就是了。哼，谁知道，生意场上有时候就是很险恶的。说起来更搞笑的是，伟康要求云云要原谅何雨晴，把何雨晴当成自己姐姐看。哼，那云云怎么说？上次他来的时候，感觉他对何小姐好像有敌意。现在不一样了，云云，他很听他哥话的。再说钟凯强呢，又不断的提醒他。我看现在他对何雨晴的恨意减退了不少。我昨天晚上想提醒他的，如果原谅了何雨晴，那么何雨晴很可能会成为他的嫂子。是，他们兄妹俩是可以接受的。可是伯母呢？伯母一旦知道实情后，是很难接纳他的。那这话你昨晚说了吗？没有。我就知道你不会说，也不敢说，因为你从来不敢当着云云的面违背你的心意。妈，这话我早晚会跟他说的。我这是关心他和伯母，我想这一点他不会不明白。就算关心，你也不会说。你自己心里面有一个小算盘，你是怕何雨晴和伟康好了，然后钟凯强跑去追了云云，你就有了竞争对手。建飞，你对将来云云和你的关系非常没有信心。妈，你也太小看我了。你放心，云云她一定是我的。我现在是恨何家的人，他们把云云害得太苦了。云云对他们是那么的善良，我是心疼的。开心一点儿，请来喝酒吧。两杯红酒。您稍等。无聊，真无聊。小姐，从坐这儿开始你就说无聊，你到底怎么了？都是那个伟康，他不理我，他去了南京也不让我跟着，无聊死了，好烦呐。
我带你去修车行，怎么样？你神经病啊！那边那桌，大黑天的去什么修车行啊？万小姐，我不过想让你开心，骑摩托车带你兜风。那不是凯越吗？那个和钟家大小姐喝酒聊天的小伙子，你不认识吗？他叫何宇豪，是何雨晴的弟弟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不是让我查过吗？你看他们俩这热乎劲儿，说不定以后就是钟家的乘龙快婿，也就是我们的老板了。想得美！你这个害了我家凶手的儿子，必须付出代价。哎，干妈，不早了，你应该休息了吧？再陪陪干妈吧。自从阿迪去南京，这两天我都睡不好。好开心啊！哎呦，你这孩子，又喝酒了！得得得得得！你在哪儿喝的酒的？怎么喝成这样啊？哦，凯越，我没喝。凯越呀，一个女孩子家喝这么多酒，满身都是酒臭，像哎呀，心和，别老说她了。你看看你自己吧，凯越这年纪正是学坏的时候，也千万不要让他重蹈你的覆辙。奶奶，妈妈以前犯了什么错啊？为什么要说我重蹈他的覆辙啊？奶奶的意思是说，一个做母亲的要以身作则，做好女儿的榜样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就是要像奶奶一样，在古时候，奶奶为爷爷守一辈子不改嫁，就会有一个那个什么什么牌坊。哎呀，瞎说什么呀！奶奶的意思是说，女人的操守最重要，这婚后的相夫教子更重要。那我的妈妈就是最棒的啦！妈妈是爸爸的好太太，又是雅福最能干的总经理。是吗？不够吧？一个女人千万不要走错一步路，要是做错了，一辈子的污点怎么洗也洗不掉的。奶奶，那你以前帮爸爸挑妈妈的时候，你一定是一样都查清楚了。哎呀，凯越，你说什么嘴话呢？陈妈，扶她上楼。哎，上去，来携带奶奶。奶奶，奶奶 ，goodbye。走了。goodbye。别吵了，去。我今天好开心啊！哦，我喝了好多酒，好多酒。好，开心开心。嗯，好开心啊！太太，我下去给小姐弄点醒酒汤吧。干妈，您说这些干嘛呢？您看星河多尴尬，还当着我的面。这有什么？你是我女儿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再说了，对她那不清不白的身世，我一直都很怀疑。何必呢？就算真有些什么错，都过去那么多年了，凯越都那么大了，他和阿迪感情又一直很好。再说那些事，也只不过是您的怀疑，这阿迪自己清楚就好。阿迪也不知道，当初阿迪娶她的时候，只是知道她是从广州来的孤女。干妈，别再说了，时候不早了，我该回家了。啊，慢走啊。嗯，再见。哎。小姐，小姐，该起床了，老太太在等你吃午饭呢。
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啊，小姐，小姐。老太太，老太太，我说开强，我们现在马上赶到火车站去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接住他。不知道他坐的是哪一班车，如果是昨晚的夜班车，那现在都快到南京了。管不了那么多，先过去看看再说吧。好。不像话，家里那么多人看不住一个凯越。好了好了，你叫你奶奶和婶婶别着急，凯越来南京了肯定会先到家的。你告诉你奶奶，如果凯越来了，我会打电话通知你们的。怎么回事？是不是凯越小姐也来南京了？这孩子嘛，老是自作主张。他妈妈去车站找他，白天的班车已经开了，我估计啊是坐昨天晚上夜班车来的，现在应该到了。这凯越小姐她为什么会现在来南京啊？真是要命，偏偏赶在咱们和张焕约定的日子。钟先生还是不要太心急，我想待会儿大小姐回来叫东姐先把他留在家里，就不会有事了。我看这样，他没来之前我们先走。是是。敲打我窗。